音乐沙丘，会唱歌的沙子。当沙子从沙丘的侧面下时，会引起震动。震动反过来又会在沙丘更深处引起更多的震动。啊啊，在这里，在这里。这听见的震动声。沙子在轻微滚动之下有重低音频率。你冲大的，它鼓声非常大，必须的。音乐沙漠到此结束。那我们再感受一下沙子的共鸣声。所有这些沙粒一起震动，产生共鸣，发出的声音。